输入卡片，获得战术能力。请输入第2张卡片。机甲呼叫完成。请输入第3张卡片。获得召唤能力。请输入第4张卡片。很厉害吧？这些就是在宇宙任务模式中英雄配对完成。英雄们。属性强化确认，能力强化。是否要觉醒机甲？选择要使用的晶片。选择超级指令。七龙珠英雄宇宙任务。
攻击强化。未来的暗影强化攻击。超大的强力一击。修肉战斗密码。输入完成。战术卡发动。请按钮开选。异常召唤系统运作开始。性理解小尾部。请按钮开选。扶手，抓紧时机，按下按钮。反击，然后反甲可就不稳了。太严重了。这是美妙的胜利！连胜，攻击强化。再来个暗影强化攻击。超大的强力一击。战斗指令书，召唤修肉战斗密码。龙珠英雄，宇宙任务。输入完成。战术卡发动。请按钮开选。扶手，抓紧时机，按下按钮。3连胜，必杀技发动。迅速的后转。震人的触感，我要展现我的全部。这是美丽的一场战斗。这是战斗胜败的关键。能力分为2大种：通常技能、卡片动作技能。所有的卡片都有挑战成功。不同的卡片拥有不同的卡片动作技能。马上向说。